你能信吗？这不是花，这是巧克力。当当，听说尔滨又整活了，你能带我去看看吗？出发！尔滨，我来了，我看看你今年又整啥新活。羽绒服，好暖和呀！一下飞机让你暖暖和和的，这你受得了吗？全是外国友人来尔滨了。哇，前面那是韩国人吗？咱们也开始勇闯哈尔滨，第一站中央大街。哇，这么多人！你敢想象，巧克力都出博物馆？他居然用巧克力做了一头老虎，还有用巧克力制作的文物。这不是画，这是巧克力。你说这玩意儿啃上一口是啥味道啊？就来吃饭了。铁锅炖都进化成这样了，你看这多可爱啊！这玩意儿谁下得起嘴啊？吃的人胃里暖暖的。下一站冰雪大世界，哇，好壮观呀！还有兵马俑、冰雕，你能想象这是用手一点点雕出来的吗？还有用冰雕刻出来的各国建筑。你们猜到这是哪个国家？还有冰冻玫瑰，这冰里冻鱼，这个鱼也太大了吧！这是冰沙发，还有冰床。在这儿住一晚上什么感受？什么感受？应该就没感受了。给大家写了一个福牌，祝我的粉丝2025年发大财，挂在这里最高的树上了。好冷啊，现在。哇，这个冰雕车好逼真啊！这好像是美的真的快车，要不咱先去瞧瞧？快，感觉好暖和呀！快打我一下，我是太冷出现幻觉，到三亚了吗？给，都是美的真的空气能动功能，外面零下10几度，屋子里28度，连续判案系数在零下35度也能稳定运行，咱1秒穿越夏威夷。比咱家整台会不会不够暖？不会呀，这里120平跟咱家差不多，而且我刚看见它可是1级能效，冷暖全1级，不愧是张朝阳推荐的，一杯奶茶就能暖1天。美的也太会整活了吧！这下我不光身上暖了，心里也暖了。咱们下一站圣索菲亚大教堂。哇，这教堂也太美了吧！你看这里全是小公主，太好看了。要不你也 cos 一个？啊！哎呦我的妈！我见过山楂的，见过草莓的，头一次见辣椒的糖葫芦。这还有大葱的，还有辣条的，还有烧鸡的，跟螃蟹的，真的是辣的。其实尔滨不光有美景，这些美景的背后都是他们辛勤的付出。这垃圾桶擦的都锃光瓦亮的，哇，没有灰尘。还有送人方便面的，还有免费接送小土豆的。只有他们在背后默默的付出，才能给我们展现一个又干净又温暖的哈尔滨。尔滨暖了咱们一天，我也买点热饮，让他们也暖和暖和。给我了，买的热饮送给你。哎呀妈呀，谢谢啊！喝杯奶茶暖和暖和。辛苦了，辛苦了。谢谢，辛苦。都送完了，感觉心里暖暖的。我感觉特别有意义。尔滨，你让我感觉骄傲，给你点赞。